35秒教你按空调类型省电，每月能省不少钱。韩国空调分两种，一种是变频型，另一种是定频型。那么怎么判断你家是哪种空调呢？看机身上的标签，如制冷功率那一栏，假如有3个数，比如额定、中等、最小，就是变频空调；只有一个固定数字的，就是定频空调。变频型的最省电用法是设个稳定温度之后，就尽量不要调动了，不然频繁开关反而更费电。而定频空调启动时耗电高，持续开关反而更费电。2小时关一次，能减少无效消耗。现在的你明白了吗？한국생활 뭐든지 도와주는 통통이요. 다음 영상에서 만나요.